咱们现在开个家庭会议啊，好不好？看着我这边。鉴于现在这个疫情十分紧张啊，咱们家里面没有备这个感冒发烧药，好不好？从今天开始，咱们这个所有的活动区域仅限于这个房间啊，行吗？然后呢，晚上不许再蹬被子了，行不行？你看，你这怎么搞得有点咳嗽了呢？啊，晚上一定要盖好被子。耶，耶，耶，你别吓我啊！哎，啊，晚上一定要，耶，耶。